鬼，这一大坨人正在拳脚并用打成一团，背景有大堆神明，音乐很温柔，但他们可凶狠了。打到一半，有人想撤退，哪能放一刷，一方又追了过去，打得不可开交。打个没完，还有人喷洒不明气体，有人拆了路边的三角锥就地取材当武器，完全无视旁边布条、慈悲护猛甲砸来砸去。明明是为了周五的绕境活动做准备，昨晚在举行灯电大典，这些信众却在推挤中吵架了。警方到场花了一番功夫才平息，发现有三人受伤，一个头部被钝器砸破，一个屁股被刀子刺伤，另一人则是脚有刀伤。好好的准备绕境很难吗？警方先将现场滋事的七人带回警局，后续再追其他火气大的闹事分子。土发中心台北报道。